大家早上好 ，Melody 已经在外面晒太阳了。今天我们准备去阿斯托利亚。我们现在所在的地理位置呢是俄勒冈的西海岸，这个地方呢小镇呢叫做 Seaside。这个 Seaside 呢隶属于克拉索普县因为美国呢县市跟这个亚洲或有些国家呢是相反的。这个县呢非常的重要，它的这个县政府所在地呢叫阿斯托利亚，也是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为什么它非常重要呢？它是整个美国西海岸真正美国人在这里的第一个定居点。那旧金山应该更早淘金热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旧金山更早的时候呢，它隶属于西班牙，并不属于美国政府。所以真正美国政府在美国西海岸最早的定居点呢，恰恰不在旧金山，而在俄勒冈的这个叫阿斯托利亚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呢非常的重要，也是源于它的地理位置。它呢恰恰是美国西海岸和最重要的哥伦比亚河的出海口处。哥伦比亚河就是我们从华盛顿州来俄勒冈州的那个交界的分界线的河。所以呢，这个非常有历史意义和战略地位的地方呢，我们今天要去看一看。而且这个地方呢，还有保留着很多当年古老的建筑，像是一些维多利亚风格的建筑，依然在这里还能找得到。我喜欢这儿，是因为这儿靠近大海，慢生活房车慢生活对，然后气温合适然后阳光灿烂，补给也方便。对。但是呢，这个地方形成的原因就在这里那这个地方呢非常凉快，凉快到多凉快呢？现在夏天8月份3伏天，这个地方现在最高的温度，今天是还比较高了对，今天20度，20度是2字头打头，最高温度晚上我们还要开取暖器的。我洗澡的时候开了2个取暖器，我就在和 Kevin 讲，怎么到哪里都要御寒呢？为什么这么凉快呢？是因为这里离海边特别的近，而且呢，整个美国西海岸其实都是很凉快的地方，包括旧金山离海边近的地方都很凉快。这个地方就是冬暖夏冷凉的一个地方。但是俄勒冈的内陆地区，当然跟整个我们的温哥华所在的哥伦比亚省，还有加州的一些地方都非常相似。一旦过了落基山脉，对，气候马上变成内陆气候。没错，夏天也非常的热，能够达到30几度。俄勒冈州，我们有一年从这儿西塞德去波特兰，一下车买咖啡一下像蒸笼一样把我们又蒸回车子里，呼一下的热风所以俄勒冈内陆的城市，包括波特兰的地方的人都市区的人，夏天呢都喜欢到这里来避暑度假。加上这里又是免税州，又吸引了很多的华盛顿的居民来这里避暑。对，所以这个地方呢，虽然没有大的什么都市，也没有大的海滨城市，但是以小镇著称的这个风格呢，在这里还是非常受欢迎的。对，像这个营地，我们要提前好几个月就要定下行程。对，所以呢，这个地方属于又有历史氛围，又有自然风光，加上夏天的气候宜人，避暑胜地，所以是一个度假的好地方。所以今天呢，我们首先会去看一看它的历史特征和一些历史遗迹我身后的这个建筑呢，是乔治·弗拉维尔船长在1885年时建造的，维多利亚风格。乔治船长呢，当年在当地呢经营哥伦比亚河领航业务，也就是把船舶从海上领航至哥伦比亚河沿线。那么因为哥伦比亚河与海上的交界线有强大的漩涡，
这就导致了很多船舶的这个安全受到了威胁。所以呢，乔治船长专门经营这个业务，因为他比较熟知当地哥伦比亚河的情况。建筑一共有2栋，刚才那栋呢是主楼，是主人居住的。那么后面这栋是副楼，是当年厨子啊、马夫啊、仆人居住的地方。后面这个白色的建筑就是古老的克拉索普县监狱。那么在这个黄色的大楼呢，就是他当年的法院。虽然现在法院已经逐渐迁到别的地方，但仍然现在还有人在里办公啊，进进出出还有很多员工。这个监狱呢改成了一个博物馆。有一点我觉得蛮感慨的，就是法院旁边就是监狱，这是不是判下来结果太令人不意外了？然后这个下面我们也曾经过去过，也是一些监狱的寓所。待会儿我看看走过去还能不能拍。这块有个有意思的事儿啊，这里是个 stop 牌呢，这里很正常啊。可是这地下还有一个 stop 牌，这个我也是头一回见到，觉得特别好玩。这个下边这个大坑啊，原来就是监狱所在的地方啊。这监狱的办公楼留下来了，但是真正的这些关犯人的监狱已经没什么用途了，所以这个地方已经只能看得到遗迹了，都作为停车场。这是俄勒冈克拉索普县政府公务车的这个标志啊，明明白白贴在车的外表。这个法院从这个角度看还很威严了，一栋非常漂亮的黄砖楼啊。这个对面法院旁边还有一个大抛碗。这个是邮局的办公大楼啊，这个古老的邮局啊，这个地方大概就是原来搬运货物邮件的地方啊，车直接就可以开到这个地方啊。这里是一个古老的建筑啊，它是一个老的公司，这个公司现在存不存在呢？其实我不太清楚，但是呢，这栋建筑是从这个1903年这个公司开始运营的时候修建的，然后它现在在对外销售。每个晚上195，每个单元呢能睡4到6个人，改成了 Airbnb 那我们现在走的这个地方呢，你看地下原来就是这个铁路，它把铁路啊都铺上枕木，给它铺平了，作为一个海边的步道。在美国西海岸呀，有很多地方火车都是沿着海边和沿着河边修建的，一个是比较平，成本比较低。另外呢，修建的铁路也非常早，至少都是有100多年的时间啊。美国人就是豪放，这几个人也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人啊，随随便便就跟你打招呼，问你今天过得怎么样，给你推荐一些好的地方去玩，经常会碰到这样的情况。美国人是比较豪放一些。旁边就是非常宽广的哥伦比亚河呀，而且这里还有一个观景点啊，带我们宋一上去看看风景。今天风和日丽的，这是镂空的，所以他不敢走啊，他怕掉下去。那你曾经来过的地方啊，这边是非常长的，叫阿斯托利亚麦克勒尔桥。这个桥的名听着很绕口，其实很简单，就是左手边叫阿斯托利亚，右手边那个地方叫麦克勒，然后他们就组合起来叫阿斯托利亚麦克勒尔桥。那这个桥呢和这个哥伦比亚河呢，就是划分俄勒冈和华盛顿州的分界线啊。所以刚才去的那个别墅豪宅啊，它的主人就是来引领这个河的领航的船长。那领航业务就源于我们曾经看过那个哥伦比亚河和那个海边有一个巨大汹涌的暗流，所以导致很多的那个船都
都倾翻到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方海边还有一个英国古老的商船翻掉的地方，有时间我们也可以去看一下，就在海边。所以对面就是华盛顿州啊。这个山上呢有一个阿斯托利亚柱的建筑啊，这个柱状它也是镂空的，上面也能登顶。这个房子也蛮逗的啊，4个门都挨在一起，那么也就是说2个中间的门是要上楼的，一人一边儿，2个旁边的门应该就是1楼的。刚才看着这 townhouse 是旁边有一个像历史遗迹的那样的告示牌，写着1892年建的。其实，在温哥华也常常听到有人买就是100年老宅，当然他们都不断的在里边进行更新升级。这个是克拉索普县的县拘留所，也没有多森严啊，都是水泥建筑，也没有看到门口有站岗的。大概他们没有像美剧那么恐怖啊。好的，我们又来到了上回啊比较喜欢的这个博物馆，海事博物馆。其实里边挺漂亮的，我们看的也蛮全的啊。对，当时还看了2本电影。对，3D 电影啊。对，反正看完之后啊，感触还是蛮深的啊。对他介绍那个航空母舰啊，对，就是给我印象特别印象深的就是叫什么弹射啊，那个电子弹射啊，电磁弹射。对，还有那个核动力核动力航母，对，电磁弹射啊 ，F-35啊。对，其实就是有些肌肉啊，自己不用瞄，对吧？其实越瞄的，其实越可能并不厉害。所以啊，当时我们就说是不是就地交枪吧？有差距啊，就是比较隐晦的说，就是我们还需努力啊。对，美国啊，在全球啊，一共部署了11艘航母战斗群啊。这11个航母战斗群啊，就令我就是感觉这个国家就是要有庞大的国力来支撑它的军事实力啊。也不知道这样类似于介绍航母的这样的电影啊，能不能在网上或者别的地方渠道里看到啊？反正我们在进去看这个电影是需要花钱的，但是钱不是特别多。对，我觉得平面的可能引不起你的这种震撼感。对，因为它这个3D 的，它把那个航母里边的一些机械设施啊，导弹是如何这个填装的那个在鱼雷里边啊，都给你展现出来，我觉得特别的生动。然后那种隆隆的 F-35垂直起降的那种或电磁弹射的这种巨大的声音啊，令我觉得就是好像离战争特别近。你有这种感觉吗？我就觉得身临其境，能感觉到它这种武器的军事实力的强大啊。对，所以现代的这个战争啊，可能并不需要个人的勇猛啊。对，这并不是什么冷兵器时代了。对，就是往往你什么人也没见到啊，就是这个城市已经毁一大半了。没错，你连敌人在哪儿都不知道呢，这城市就没了。往往宣传勇敢是巷战啊，但是人到巷战这一步，其实这个国家这个城市已经没有了。对，我们加拿大虽然是就是 G7的国家啊，也是世界上非常强大有影响力的国家，但是比起美国来讲啊，咱们就只是后边的小跟班儿。啊，那当然，美国人让去哪儿就去哪儿。美国的强大并不能够让一些恶霸得逞，对吧？就是恶霸也要注意自己的言辞。那当然了，你想啊，这世界上的格局就像班里突然没了老师，学校没了校长一样，那这最高的这个同学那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对呀，想干什么就干什么。没错啊，村口恶霸指着你老婆说：“你老婆应该跟我有肉吃，有衣服穿。”这是不对，这种是不对的啊。但是咱们加拿大的实力确实比美国差得太远。我们加拿大一共兵力只有6万多人。那是因为上帝给予的，我们这个地理环境造成的啊。我们世界上国土啊排名第2，但是呢，军事实力来讲呢，除了武器还跟美国有接轨，情报跟美国共通，甚至边境的出入信息都是跟美国相通的啊。对。但是真正要是防卫自己国家来讲，我都不知道哪里有士兵来防卫，都是让美国人派到这儿啊，派到那儿去啊，都到处全球跟着一块儿去凑热闹啊。那你这个话你可以反过来讲，如果加拿大人有任何反骨，美国也是不安全的，所以不存在是这个任何东西都是双刃剑，长达6000公里的无设防边境啊！如果是真让美国人来设防一下，建个墙，
估计美国人要搞个几十年才能把这事儿给搞明白啊。好，我们到那个河边去看看啊。在北美呢，有很多地方啊都有哥伦比亚这几个字的名字啊。那比如说，包括我们温哥华所在的省份的名字就叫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啊。那么然后这里呢是哥伦比亚的河啊。那么这个船呢还有叫哥伦比亚船啊，经常能够看到这个都是据说当年呀向哥伦布致敬啊，把它女性化作为一个女神的形象来出现的。所以哥伦比亚到处都会有这样的名字。怪不得呢，刚才你问我的时候，我说我只知道哥伦布，我也不知道哥伦比亚。所以它也是有一个来源的啊。然后这后面呢是一个海上的浮标，那就是以取代以往的这种灯塔的形式，它是立在这个河的中间，往往呢作为引导这些船只来进行就是两边的航行的。所以这个在眼前啊还是感觉非常大啊。后边是这个美国海岸警卫队的一艘船啊，这上面还有机关枪呢，还有士兵。我们上次来的时候，他们正好在吃午餐，我近距离的看了一下他们的餐食，他们一人一块大牛排。训练果然蛋白质非常重要哦。所以美国大兵为什么看起来特别大、高大、威武啊，肌肉结实啊？这伙食好呀。对呀，吃牛肉长大的呀。对呀，没错啊，一人一块。其实通常呢，我们在加拿大边境啊，或者说加拿大人啊，很难见到美国海岸警卫队，因为刚才说了嘛，6000公里不设防的，所以我们在加拿大是看不到美国大兵的啊。但是呢，如果你沿着海岸线一路向南，就不断的有这样的就是海岸警卫队的船只。我感觉他们就是抓非法移民。我们在蒙特雷看到过一艘海岸警卫队的一个小基地啊，也是有一艘船的啊。抓非法移民这边应该不太有啊。近距离看看这机关枪。我就想象着这个密集的火力啊。哒哒哒。这一般的渔船是受不了的。专打偷渡的那小船是吧？看看这美国大兵啊，海岸警卫队。那在美国本土当兵的人也不多啊，除了南部边境和海岸警卫队就没多少了。那这个上面的一个指示牌告诉我啊，这个曾经阿斯托利亚一个建在木墩上的城市啊。那么就像这样的木墩子啊。那分别在1883年和1922年着过2次大火，让整个这个阿斯托利亚都夷为平地啊。所以这个曾经历史悠久的城市也是浴火重生啊，建成现在这个样子啊。这也可以告诉你为什么这些东西它没拆掉。对，所以我们也是好奇这些东西为什么河里面有这么多的木桩子啊，就是这些木墩子没有被清掉啊，留下来的一些历史痕迹啊，告诉大家这个城市曾经经历过2次大的火灾啊。这里也写着官方的海岸警卫城市啊。保护着美国的西海岸啊。那这里有一个小的站亭子啊，就是这个火车的站亭子，相当于火车站喽。因为它这儿写着啊，有一个官方的火车的游览的线路。那价钱真不贵，你看只有1块钱啊。如果你想坐1天的话，也就才2块钱。但是问题是我们来了好多次这个地方，从来没看到过这个火车。那所以就会感觉可能这个班次应该不是特别多啊。你看他为了别人不熟啊，他自己都把自己拍个照片在这里啊，所以可能也确实班次特别少。它就是留作纪念的一种车了。那我想我们万一碰到这火车，那上去千万别下来，下来了回来了要等半天是吧？那直接就坐1圈回来啊。今天应该是看不到了，因为我来这么多回都从来没有看到过啊。但是这个小的火车的亭子还挺可爱的。坐车其实每个地方去每个地方旅游都是一个特色。没错。有印象有人特别来东北看那种蒸汽火车日本旅游团有一次在东北旅行，中国的东北，对他们特别去看那个蒸汽火车，就是冒白烟的。但我可以证明，现在东北有很多铁路线，包括现在还有日本人的那个铁路在使用的。